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香港立法會議員民主黨的林卓廷。知道嚟緊五月十三號是法輪大法日，我喺度祝願所有法輪功的朋友身體健康、平安、幸福。最重要，大家是享有宗教言論集會自由，不會再受到中共的無情迫害，亦都希望可以盡快徹查所有迫害法輪功學員的案件真相，還各位公道，希望大家如意安康。多謝。我是非常佩服全世界各地的法輪功學員，是堅持自己的信念，是堅守自己的原則，是無論受到幾大的壓力和打壓，都是堅持下去抗爭，面對強權是無畏無懼。我希望各位繼續堅守這個精神。